日前，国民闺女关晓彤抵达深圳机场获追捧。当天，她身穿粉色外套、白色内搭，围着围巾，戴着黑色口罩，十分低调。超萌的丸子头显得少女力 max。关晓彤现身机场后，遭迷妹贴脸拍照，还获粉丝赠送长颈鹿。不少网友纷纷评论称，姑娘长得真好看，衣品很好，天生丽质。